Hello，大家好，我是 Alex 的萌大树。今天呢，咱们讲一下 AU 2019的声卡设置以及导入文件。那首先的话，我们需要知道啊，整体的音频的处理流程。首先的话，有声音进来，那进来以后的话，在 AU 里面去进行操作、编辑、效果，然后完了以后再输出，对吧？有输入有输出，那你中间主要处理的这一块的话，就是编辑这一块。那我们把这划分好以后的话，我们知道这个进入这一块的话，通过两种方式可以进入。那第一的话就是你去导入一些文件，就现有的音频文件，那直接拽进来去进行编辑，然后再输出，这是一种。那另外一种的话就是录录就是当前没有这个声音文件，你直接新录了一份声音文件，然后编辑再输出。那我们现在讲这个声卡设置，就是关于这个输入和输出这两端的一些参数的设置。那首先的话，我们当前使用的是 Windows 版本的 Adobe Audition CC 2019。那它这一块的设置在编辑里面有一个首选项然后这边有个音频硬件。那如果你使用的是 Mac 操作系统的话，它是在 Adobe Audition CC 2019，你点你的左上角，点这个名字，下面会有一个首选项然后操作都基本上相同，只不过它放的位置不一样。那点开这个音频硬件的话，我们就到首选项里面去进行参数设置了。那首先第一个的话是设备类型。设备类型的话，如果你是 Mac， 那就非常简单，它只有 Core Audio 这一种的音频驱动类型，你只需要选接下来的一个输入设备，一个输出设备就可以了。那如果你是 Windows 的话也就是我们当前演示的这种的话，那你就相对比较麻烦一点，我们需要单独的讲解一下。因为 Windows 的用户比较多，再有的话就是我们之前讲解的话是使用 Mac 讲的2017，所以的话这次我们主要使用 Windows 去进行讲解2019。那设备类型这块包括3个，有一个是 MME， 有一个是 WAS API， 还有一个是 ASIO。那这3种的话它是略有区别的，我们下面依次来简要介绍一下。首先的话是 MME。MME 的话是微软早期开发的一种的驱动类型，是比较老式的。那这种的驱动类型的话，相对它就比较大的延时，处理能力也比较弱。如果你仅仅是用于回放，不添加太多效果的话，什么场景呢？就是说你这个现在音频是3分20秒，你要剪成3分，那你无所谓，你这3种你直接都用哪一种剪一下，然后导出就可以了。但是如果你涉及到录音，或者你涉及到施加一些音频效果的话，这种就不够用了。那下面一种的话是 WAS API， 那这种的话是 Windows 后期去开发的一种音频驱动。那这一种驱动相对性能要比较好，但是我们不建议你使用这种驱动，因为单独独立的声卡通常它都是使用 ASIO， 就是上面这一种的驱动模式的。那这一种的话是 Windows 自 Vista 版本以后开发出来的新的音频驱动。如果你是回放的话，也可以选这种，但如果你是录音、编辑、效果、导出的话，那你只有 ASIO 这一种可以选，因为这一种的话是效果最好、最稳定的。那选择 ASIO 以后的话，它就会给你一个提示框，那会影响你当前配置的一些回放或录制。点击是。然后它就切换到 ASIO， 同时的话它会有提示框这边就是提示你的系统当前已经切换这个音频驱动了。那现在点了 ASIO 以后的话，我们要选一个设备了。那这个设备的话，我们还需要讲解一下，如果你有独立的专业的声卡的话，它默认就是支持 ASIO 的。ASIO 是德国斯坦伯格公司出品的一种的高级输入输出的驱动程序，这种驱动程序的话，几乎被所有的专业声卡所支持。那下面的话，我们就看一下设备设备这块的话，选定 ASIO 以后，然后选择你的独立声卡它这有2个独立声卡，你都可以选，你买的是什么，它上面写的就有它的名字。你选择独立声卡以后，就可以了。那如果你没有独立声卡怎么办呢？那你就可以去网上下载一个 ASIO for All 这样子一个桥接驱动
这样一个驱动的话，可以使你的板载声卡支持 ASIO 这样一种的驱动格式，那就可以去解决你的板载声卡，就是集成声卡不支持 ASIO 的这样一个问题。那我们当前默认选择的话是 Studio Capture 这一块声卡去作为我们接下来这个课程演示的主声卡。那这边有个设置的话，如果你打开这个设置的话，它会默认去叫出来你这块声卡自带的一个控制盘的一个窗口。那每一个声卡的控制盘的窗口都是不一样的。那你如果需要配置里面的一些软路由配置里面的一些效果或者是其他的一些内容，你就可以打开。打开的就是长这个模样每一个品牌的声卡都不一样。那你这个的话，如果你需要设置，还需要参阅你的设备说明书。默认通常就不用管它就可以。然后下面这块有一个 I/O 缓冲区大小，这个的话就是指的你比如说录制音频或者处理音频，它有多大的一块缓冲。那缓冲主要会影响它的一个延时以及它的一个处理效率。如果你的缓冲区设置的是比较小的，它就会有更低的延时，就是信号过来处理然后出去的时候，这样整体一个过程会非常快。但是如果你设置的太小，这个时间不足以让你的音频设备去处理的话，它就可能出现噼里啪啦的一些这种的噪音。所以你还需要根据你的硬件的处理能力去选择一个适中的一个缓冲区大小，尽量越小，同时又不产生噼里啪啦的那种的声音，这一种的设置值就是比较好的设置值。然后采样率的话，就是它回放采样率，那默认的话是48000赫兹。那这个的话，我们回头在讲采样率的时候会进行讲到。那这个地方的话，你默认就是选了设备以后，下面不要管，没有问题就行。如果你选了默认设备，下面没有操作，但是出现噼里啪啦的声音的，那你就可以回来尝试修改这些参数。那选定以后，确定完，我们现在就把这个 Audition 所用的输入用哪一个声卡接麦克风的输入的设备，以及这个声音出去哪个位置的输出已经选择好了。那另外需要说明一点的话，如果你是板载声卡使用 AUF ASIO 的插件去进行实现 ASIO 的话，那你的输入输出的配置需要在那个插件里面去进行配置。好，下面的话我们讲一下文件导入。那文件导入的话，它会有多种的方式。首先第一的话是通过文件导入，然后导入文件，它就会叫出来你的 Windows 的框，你去选定一个文件，双击就导入进来了，或者是框卷。那这是第一种方式。那第二种导入的方式的话，你可以选择中间这个导入文件，它两个都是一样的，是 Ctrl 加 I 或者是 Command 加 I， 然后点击导入的话，你就可以选择，然后也是导入进来。那这个的话是打开文件，打开文件跟导入文件的话略有区别。打开文件的话只是打开，然后完了以后的话可以编辑，然后再让你保存。如果是导入的话，它可以导入到当前的使用的工程里面去。那另外一种方式的话，你可以使用这个媒体浏览器。点击这个媒体浏览器的话，这边显示的基本上就相当于你在我的电脑里面去看的那个状况，它里面有 C 盘、D 盘等等你就可以选定一个位置，然后打开这个文件夹，然后的话你就可以去找到这个文件夹，然后把这些直接也是通过拉拽的方式可以拽进来。那这也是一种的导入方式。那再有一种方式的话，我们把这个去删除掉，我们可以直接从外边拉拽进来。那这又是一种方式，基本上这些方式就是拽来拽去都非常简单。那导入进来以后的话，我们比如说现在有很多这个音频呢，我们可以通过点击下面的这个工具可以进行试听，比如说点这个试听。这是一种试听方式。那如果你的
啊整体音频比较小的话，你可以点这样一个循环播放，然后试听。That's why I play all of my podcasts on double speed, because it drives me absolutely crazy. That's why I play all of... 你看它又从0又开始一遍啊，这是一个循环。那再有的话就是自动播放，自动播放的话就是你点上自动播放以后的话，你点哪个它就自动放。 Very juvenile. 弹奏钢 That's why I play all of my... 这就是这个小工具的简单使用。如果你的素材非常多，你在这听好以后再把它拽进来，就可以去进行进一步的处理了。你看我现在拽了以后，刚才那个不显示了。如果我让它显示的话，我可以点这个3个横，然后的话再去点击刚才的某一个或者说是你导入的某一个，都可以去在这儿来回切换你的视图窗。好，当前我们显示的是一个单声道的音频，如果我们点的是一个立体声的，你看上面是 L， 下面是 R， 那你可以点击这个键去关闭一个声道，它就灰了，它只去播放一个声道。同时的话，如果你是在多轨的时候，你可以这个箭头打开，只拽一个声道到你的多轨里面，或者说是直接拽整个文件2个声道都会进入到你的多轨里面的一轨。好，本期内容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们教程欢迎支持正版教程，以便我们出品更多更新的教程。百度搜索 Alex 可以登录到我们的网站查看所有高清教程。关注微博微信可以获取教程上音推送。我是 Alex 的萌大树，再见。